第231章，狗急跳墙了。你给我闭嘴，剩下的钱不想要了吗？谁稀罕，比起要你的钱，我更想看着你去坐牢。允熙救过我，我不会忘恩负义，算计他。你啊！韩婉玲满眼恼怒，气不过，冲上来就抢向元九手里的录音笔。一旁的警官见着，猛地冲上前，把韩婉玲拦了下来。你干什么？当着警察的面打人吗？小唐警官一把拽住韩婉玲，看着他的眼神满是鄙夷。韩小姐，刚刚是贼眼抓贼，现在是狗急跳墙了。韩婉玲气急败坏地瞪着扣住他手腕的警官，瞪着一双冒火的眼睛。哼，你算什么东西？把你的脏手给我拿开！现在你涉嫌偷窃，请跟我们到警察局走一趟吧。滚开！没看到都是他在陷害我吗？你要是敢抓我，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一想到自己被抓进警察局，明天整个京都的人都知道，那他还有什么脸面在这个圈子里混？小唐警官冷笑的声，不客气的反击。呵呵，威胁袭警也是一条罪名。韩小姐，撕破脸对谁都不好看。何况你今天还有那么多朋友在场，确定要让他们看到你这副丑态？韩婉玲转过头，恶狠狠地瞪着小唐警官。你身为警察，嘴巴这么厉害，该不会是假的警察吧？还是你也是那个贱人派来做戏的？小唐警官估计料到了他会这么说，从外套的口袋里掏出警官证。睁大眼睛看清楚，假冒警察可是犯法的。看着警官证上的印章和名字照片，韩婉玲窝着一肚子火，阴狠地咬牙切齿。他原本以为计划一切顺利，终于有机会弄死云溪这个小贱人了，没想到他竟然能让向元九这个蠢货背叛他。就连梁心怡和黎思诺这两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贱人也是卯足了劲拖他后腿。偷鸡不成蚀把米，今天他算是丢大脸了。校长看着刚刚还让人恭维的女人，这会儿就成了打肿脸充胖子的小偷，脸色变得很难看。原来韩小姐并不是真心赞助我们学校，而是想来算计我们学生的。你的东西我们不需要，但是污蔑伤害我们学校的学生，我身为校长绝不允许。说着，校长转头看向一旁的警察。今天的事情还请各位秉公处理，至于偷窃的两个学生。校长话刚说完，梁心怡和黎思诺顿时意识到事情严重，急急地跑了过来。小校长，我知道错了，是他收买我，让我去偷电脑出来的。梁心怡一边指着韩婉玲控诉，一边委屈地掉眼泪博同情。黎思诺更是慌乱的语无伦次。校长，求求你不要让我去警察局，是他让我把云溪骗过来，推到多媒体教室里，栽赃陷害他偷东西的，真的跟我没有关系，我什么也没做啊。校长看了云溪一眼，又难堪又丢脸，更多的还是丢脸。证据确凿，你们都到警察局去做笔录吧。校长，黎思诺深知进了警察局的后果，吓得红了眼，啪嗒啪嗒地掉着眼泪。徐老师，我错了，你帮帮我，我不要去警察局。一旦进了警察局，等同于是有案底了，有了案底以后别说找工作了，就连选学校报考大学都会变得很艰难。他们家是寒门，爸妈所有的希望都在他身上，
如果不能考到好的大学，很难在京都立足。他不甘心居人之下，更不甘心一辈子碌碌无为。